现在为你们介绍这一首活泼又轻快的这一首舞曲，哥哥妹妹一起嗨这一首哈。其实，亲爱的朋友，大家好，现在为你介绍这一首轻快又好听的这首歌曲。那它的舞法也很简单，但是非常的轻松哈。那现在呢，我们就开始为你做分解动作的介绍。那么它一开始就是做它的前奏，然后再来就是第一段、第二段。本舞呢都是跳两次哈。那其实蛮好跳的。现在就开始为大家做介绍。好。首先，我们的重心在您的左脚，然后音乐一开始，我们就要开始跳了哈。一开始我们就开始跳它的前奏的部分。好，现在重心在你的左脚，好，你的手轻轻的握着哈，然后震动，1、2、3、4，好，来，1、2、3、4。换边2、3、4，再一次3、4、5、6、7、8。好，这边是2个8拍，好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好，2个8拍，然后再过来第2个8拍，第3个8拍，把你的重心移到右脚，好，左手叉腰，右手梳头，从你的肩膀下来。换边2、3、4，好，第2个动作，8还是一样，把你的重心移到右边的脚，好，右手上去，左手上去，3、4，好，这是前奏的部分，好，我们再做一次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再一次3、4。5、6、7、8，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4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好，这是前奏的部分，我们配音乐试试看。一次，好，这是前奏的部分。好，那如果你还要再看一次，那你就倒带再看一次哈。接下来第一段的部分，大家要注意看，因为这个是有一点点协调的这个问题在上面哈，啊，所以还是一样从右脚开始，但是是左手，好，1、2、3、4，好，这个手呢摊开，手心往前面，手心在前面，好，这样子，1、2、3、4，然后跑回来。好，换边哦，左脚就是右手，1、2、3、4、5、6，回左边。好，来，我们后面做给你看。好，再一次哦，右脚左手，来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换边哦，2、3、4。5、6、7、8，回到左边。好，现在第3个咯，3、2、3、4，好，双手在你的脸前面交叉打开，5、6、7、8，好，接下来最后一个咯，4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好，就是打鼓哈，打鼓，嘿，好。
然后这个是第一段的部分，也是要跳2次哈。还有后面还有一段，好，后面还有一段。这是第一个动作，第一段的第一个动作，我们再做一次哈。来，踏点踏点，跑跑回右边，换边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上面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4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然后做2次，这是第一段，要跳2次哈，跳2次。好，我们再做一次哦。好，来，右脚左手，左脚右手，跑右边，换手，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第3个3、4、5、6、7、8，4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打鼓哈。好，这是第一段。然后第一段第2次跳完了之后，我们有一个衔接动作，1、2、3、4，好，1、2、3、4，好，就做这个动作，然后要接第2段。好，来，我们配音乐试试看，前奏跟第2段，好。然后跳第2次的时候，我们加一个衔接的动作哈，就是这个手就很像在做就是这个样子哈。来，接下来第二段，好，第2段呢，把你的手比一个7，上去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好，再次哦。上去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好，把你的重心踩到右脚，1、2、3、4，好，在你的眼睛这边，1、2、3、4，然后前面呢，抓，反正再抓东西，把它抓回来，抓进来，抓进来，啊，然后接下来就是双手扶绕3、4、5、6、7、8，好，这个后面这个地方，等一下我们再说一次。好，来再一次啊，第2段，跟姐妹妹3、4、5、6、7、8，好，接下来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好，接下来这个地方就像前奏那样，把它拉弓箭一样，把它拉起来之后，拇指伸出来，往你的左后方，好，1、2、3、4，然后5、6、7、8，好，接下来踏2、3、4，换边2、3、4，好，接下来1、2、3、
3、4、5、6、7、8。好，最后一个动作，往前面一样，拇指伸出去，回来，回正，然后用你的脚尖，1、2、3、4，那你的手在你的前面，啊，1、2、3、4，好，这是第2段，我们再做一次第2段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3、2、3、5、6、7、8，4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5、6、7、8，好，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打开2、3、4，食指出去3、4，前面踏点回来，左右左右，再一次3、4，左右左右，来，本舞就是这个样子哈。然后间奏就是跳前奏，好，刚刚没有间奏，所以前奏跳2次，然后第1段跳2次，第2段跳1次了哈。再过来就是前奏，然后再1、2，再过来就是2，然后前奏结尾，好，蛮简单的。来，我们全部跳给你看喽，全部了哈。
起吼。